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无糖派低卡料理小教室第2课。今天要教大家的是如何不用油做出不柴的鸡胸肉。准备的材料有鸡胸肉1副，还有就是香料，看自己的喜好。再来就是水分较多的蔬菜。然后用片刀从侧面把鸡胸肉片开，然后再用刀背把鸡胸肉拍得薄薄的，最主要的就是要让它薄。再来就是把刚刚准备的香料涂上去，然后放置大概半个钟头。再来就是用锡箔纸然后将肉片铺好，然后把我们的蔬菜还有我们特制的无糖派低卡白酱放进来，然后再将肉片卷起，卷好了以后就可以准备进烤箱咯。炉后打开，哇，这就是香喷喷的鸡胸肉咯。你看它切下去非常的容易断非常的软嫩因为我们把它切得非常的薄。那这就是我们的完成品，